梁文福演唱会完美落幕了，那一刻那么多的不舍惆怅在人群中涌动，因为有些东西过去了就没有了。梁文福说，青春岁月和人生都是不能加长的，虽然这一切都不能加长，但梦想可以，且让梦想不老，代代薪火相传。从新出发，新谣传承演唱会，11月14号 The Max Pavilion 全岛 Cystic 发售。